一些，坐不坐？哎呀，坐啊！坐就走啊！就你一个人呢？是啊，平常时都是我一个人在这里啊。哎呀，坐不坐？坐，想爽快一点。多少钱呢？你平常时什么价位啊？哦，平常时都是150。150啊？是啊。啊，那就过来。说好150啊！那来来来，在哪里坐？这边啊，那边呢？走啊！到了没有？美女，到了，来上车，老板。还要坐车去啊？是啊，这么远啊！你又说就很近呢。你就是坐车啊，就是在这里啊。在这里？那不然呢？你以为干嘛？这也没有东西挡住了，人家发现了怎么办？ 发现什么？那拉摩的都上车啊！你拉摩的啦？是啊，你可着是叫我坐你的摩的？啊，对呀、啊，那你不坐我的车，那你刚刚又撩我干嘛啊？哎呀，我以为是坐那个呢。坐哪个啊？你想到哪里去了啊？我是正儿八经的摩的妹。哎呀，你这个帅哥，哎呀，是想那么肮脏啊？ 那我坐摩的的话，那我不坐了。嘿嘿嘿，你别走啊！我跟你说，我们刚刚都谈好价钱了，说150的，我就要拉你去。你到底要去哪里？我不坐摩的。哎呀，不行哦，刚刚价钱都说好了，150，这不是浪费我表情吗？哈，哎呀，你不坐车还跟我在那里撩什么撩？那行吧，我去那个。 富贵村平常时我坐车都是50块钱，到我们村的，现在要收150啊！那我们刚刚都把价钱说好了的，你说平时150的，快点上车！哎呀，那我不坐行不行？不行啊！我跟你说，哎呀，浪费我时间啊！你知不知道你刚刚这样子行为，我都错过多少个乘客了？行吧，快点上车！ 我还以为坐那个呢，原来是坐摩的。那我就是坐摩的了。走走走吧，快点。去富贵城是吧？对。哎，摩的了，摩的了，停下车。干什么？哎呀，肚子不舒服啊。不舒服？是啊，人有三急，要不这样子吧，美女。哦，我先上个厕所先。喂喂喂喂喂，你别跑啊！我跟你说，等一下你偷偷跑掉呢。 你想逃他那里啊？不可能的，现在离我们村还有个1-2公里呢，我逃去哪里啊？是不是？是不是这样？哎，放心吧，真的是很急。我告诉你，老实点，不要跑掉啊！我早上吃多荔枝了，但是肚子痛不舒服，我上个厕所，马上就回来啊！稍等一下，那你快点啊，快点快回！啊，好好好，快点！哎呦！ 哎呀，还好，没跟过来。哎呀，差几百米就到我家了，我还150给你，想多了，赶紧投掉再说。哎呀，怎么那么久啊？帅哥，帅哥，帅哥，帅哥。 在哪里有厕所啊？哦，不会是跑掉了吧？完了完了，大意了，早知道刚才跟着他才行。哎呀，哎呀，今天这一单又白干了，真的是的。哎呀，气死我了。